欢迎收听矽谷华人电台今天各项晚间节目，真诚面对听众，完整财经资讯尽在财经天地。好消息，矽谷华人电台有同步直播的 podcast 啦，再也不用担心家里没有收音机，下班时间跟以往不同，在车上听不到矽谷华人电台的广播了。就在您的手机上登录 SBC Media .net， 每晚7点到8点，首页下方点一下 Broadcast 的 Play 的按钮，就可以听到即时的广播了，音质非常清楚哦。请记住，登录 SBC Media .net， 首页下方点一下 Broadcast 的 Play 按钮就成啦。著名中医专家、北京中医药大学麻仲学博士团队，经加州针灸局及高等教育部核准，现提供针灸与中药博士学位。凡大学3年无需医学背景，可到本校读博士。现有中医硕士，只需要部分课程。咨询电话650-918-9968，650-918-9968，650-918-9968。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晚安，这里是矽谷华人电台，今天是2022年7月11号，今天是礼拜一。我们在上半场非常荣幸的邀请到麻仲学中医师，他是千帆中医药大学的校长。麻校长，好久没有见面了。您好，大家好。是的。OK， 那在这个2年多，事情发生的很多，贵校也有一些进步，然后今天也有一些重要的事情要宣布，那我们今天呢，还是从开始。我们今天一开始呢，我们就要介绍一下哈，因为我看到今天的主题，那我心里就想到说，据我所知，加州包括全美学中医都是从硕士班开始的，但是最近贵校千帆中医药大学可以直接进行针灸和中药博士学位，请问相关的情况是怎么样？这个博士学位是否可以拿到全美国的权威部门的认可呢？从那个总体来讲，中医在美国已经有40多年这个历史了。嗯。但是呢，都是从这个教育啊，中医的教育都是从硕士起步的。嗯。那全美国现在就是差不多有50多所这种针灸学校，几乎无一例外全是从硕士起步的。但是呢，这里面就有一个问题，就如果你是硕士，你毕业以后拿到针灸执照，它叫 acupuncturist，你就只能叫针灸师，你不能叫医生。如果你叫医生 doctor， 这是犯法的。嗯嗯。所以呢，那就是中医如何能够成为一个博士，这是一个问题了。对。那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学校呢，就直接呢，就是跨越这个硕士阶段，被那个加州针灸局还有加州这个高等教育部核准，我们是直接可以授予博士学位。这个对学生来讲，他的时间就缩短了，是吗？其实时间吧，就是并没缩短。就如果你从总的来讲，如果你读完硕士再去读博士，这样的来就是比较，那还是缩短了。但是如果你要是从这个学士来讲吧，实际上是跟那个硕士的学士其实也多不了多少学士。OK， 好，那就是已经少了这种间接的，先必须要拿到硕士再跳到博士，而可以直接读博了。对，这叫在如果在大陆叫职工博。职工博。一个道理，对。哦呀呀，哎，这个很振奋人心啊。是是，其实这是在最近来讲，应该是在中医界应该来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新闻。是，所以贵校是第一个学校，自从加州的高等教育部公布以后得到的这个特别的 permission 的。对，应该是全美国都包括。哎呦，太好了。好，那我们来讲一讲入学的条件有什么要求呢？入学条件吧，基本上是分为两类。嗯。一类呢，就是你以前完全没有任何医学背景，但是呢，你想成为一个医生，想成为一个中医，这样的他的要求是这样：如果你是大学3年，或者说是大专3年也行。嗯。那么你就符合基本的这个入学条件。嗯。另外，现在有一个重大的新闻是什么？在最近就是以前吧，他要求你入学的学生啊，他就包括硕士，他都有要求，就英文的要求。嗯。那么现在呢，就是在刚刚最新的消息，
就是你在入学，如果你是美国合法的身份，那么他并没有英文的要求，你是可以申请，是英文的水平就靠学校把握。以前是，哦，以前是他有个规范把握的，啊，你入不了学，没有这个英文，没有这个托福成绩，哦，你入不了学。像我们以前这种博士学位是托福成绩是80分，但是现在这个要求去掉了，这是刚刚的新闻。嗯，最新的新闻，这样子让学生申请，职工博的这个条件啊，门槛就比较没有那么严格，但是他自己的英文还是要有所掌握。对，因为你上课来了，你还是，要用英文。我们是英文为主上课嘛。对。所以你上课还是要能听懂，但是这个关由学校把。嗯。他就不像以前，你必须得有那个成绩来把。明白明白，我就想说，哇，要考托福，就没有这个心理障碍了。是是。OK， 了解了。那既然是博士学位，学制啊，学制会不会比硕士长很多？那课程的难度会不会特别难呢？其实吧，它这个总的来讲，课程来讲，它长度，它实际上比这个硕士啊，并没有多少。你比如说咱们湾区来讲。有的学校是3250个小时，有的学校呢甚至是3450个小时，这是硕士。嗯。那么咱们的博士是多长时间？3505个小时。哎呦，差不多的。这样算下来其实是差不多的。那我当然要职工博喽。啊，是这个，我觉得这是美国未来这个发展方向。嗯。之所以我们被第一个批准，我想它代表在美国人的心中啊，它的一个变化。呀，但谢谢您解释。但是你既然花了这么多时间、这么多钱来念一个中医的代表的啊，那他被人家称为周博士，那当然比不称周博士要好多了吧？是是，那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个 recognition 是 it means a lot。对，是。像我就叫你说马中学博士，对不对？对，我就敢答应。你就敢答应。那如果有人只有硕士，我也不能这样叫他呀。对，是。他自己称自己博士，那我不能够附和他呀，对吧？对，是这个道理。啊，的确是。OK， 好，那就知道了。还有就是课程的难度会不会高？难度吧，其实，也并不是说是高到多少，而是在那个课程那个编排上面，它有一些内容是比原来的硕士。要的更深化一些，还有一个就是像我们学校这个博士学，他有一个博士论文嘛，就是你既然读博士，你总得有一个论文吧。Of course， 所以在这个方面会有一些要求比较高的。嗯嗯，好，明白。那都是贵校的老师，原来的师资就来教博士班了。一部分，因为他这个要求还很严，对教师队伍，就是你如果教博士，你自己必须先是博士。嗯，如果你这个原来你自己是硕士，不合格，那你或者你根本就没有学位，那你不符合，你就不能教这个课。哦，嗯，OK， 这个也 make sense 啊，也应该是这样的，应该是这样。对。好，那在美国学医啊，西医的这个学费是非常的昂贵的。那这个针灸和中药博士会不会需要很高的费用啊？其实说起来吧，这个费用就是要一个对比，咱们不去跟西医对比，就是你就跟中医本身来对比。咱比如说是在伯克利有一个中医学校，它是个日本人开的。哦，他那个就是你要全下来，就是你的硕士全下来呀，就将近7万。嗯，如果你再有什么博士，它都8万多了。嗯，但是咱们一般来讲这么说吧，就是咱们中国人开的这个学校，一般来讲收费相对来讲会好一些。嗯，像我们的博士毕业就是5万7千，嗯，这样跟硕士基本上是一样，甚至比有的学校，比那个刚才讲日本人那个学校，比他的硕士还低。嗯 ，OK， 好，那除了这个学费没有像西医那么贵，在中医的学校里面，读一个博士，如果说6万块左右，算是很好的了。对，应该是非常好的。哦，好，那要3000多小时。那有志之士，我们的听众朋友，我们就仔细的啊，来把我们今天的节目听完，就等于要如何入学，自己可以给自己的未来做一个好好的规划了，对吧？好，接着我们要请麻博士、麻校长来解释一下，这个学位为什么叫针灸和中药的博士啊？其实中医吧，他如果我们到一个诊所去看中医，那你无非是
两大治法、嗯、第一个是针灸，第二个就是中药嘛。嗯，所以这个博士学位就代表中医的治疗方法核心，当然它有其他一些拔罐的推拿，但是呢它的核心治法它主要就是针灸和这个中药。那么中医的课程在编排上，他会把那些什么推拿啦，什么有些气功啦，什么拔罐啦，刮痧，它实际上是归到针灸疗法的。嗯，所以针灸与中药是代表中医这个核心治法的。嗯，所以这个名字我觉得非常好，就一目了然。对，就是comprehensive 全部都包括在里面了。对，又有针灸，然后也是中药博士。为什么很多人都认为中医开的中药的效果没有那么快？它其实吧，我觉得还是一个总体来我觉得还是一个水平的问题，还是水平的问题。因为像我自己到现在我已经差不多有做了40多年的中医了，嗯，那我这一路走过来呀，我就感觉自己这个水平啊就不断的一路在提高。那是您呢？对，因为我一直在学。嗯，我觉得我的原则就是学无止境，活到老学到老。哇，还有东西要新鲜的学问要学啊！你不断的要去追求。如果、啊、我觉得学医是这样一个，学中医，如果你特别喜欢，你会把你的全身投进去。对，你看到治好一个病人，你会特别高兴。对，他往往那绝对不是钱所能买来的。对，那你有这种心态的话，你就想把更多的人治好。对，所以我觉得学中医，他要有这种心态的人，他一定是成功的。跟我做电台和电视一样，每天都好像是第一天，那个初心永远在那儿，就觉得哎呀还有地方要进步，还有地方要更仔细，就是这种心态了哈。然后就全身投入，这个就叫我去听人家唱歌，我觉得歌星灵魂有放进去，一听就听得出来。对，是这个道理。同意哈？非常同意。 OK， 如何，您的使命很大哦，使命真的是很大，也要破除一般人对于中药的一些怀疑。对，是这个道理。因为中药吧，它就现在有很多说法，针灸还好一点，可是涉及到中药吧，它就是爱是中药这什么农药残留物啦，又是什么重金属啦，然后它的副作用啦，毒性了，这些还有新鲜不新鲜啦。对，反过来说，是你知道在加州和全美国大概现有中医学院，这针灸学院毕业出来，当然各有特色了，对吧？但是可以说，90%左右的人呢，他根本就不会开中药，他有这个问题。哎呀，所以咱们为什么叫针灸中药博士？就是你从我这儿毕业来，你铁定会开中药，这就和我的特点有关，因为我在中药方面是这方面的专家，是强项，是强项。OK， 所以在上课的过程中，这一套您都教了。对，我总结一套方法，就是如何在同样时间内，就跟其他学校同样短的这个时间内，嗯，但是我可以让他掌握中药，这我有一套方法的。好，我们现在马上就要进中场休息的 commercial break，告诉我们听众朋友，今天来上我们的节目主要的目标是什么？主要的目标当然是能够让更多的人了解中医和这个中医的现状，他已经走入到博士阶段了。嗯，那么当然希望有一些有识之士吧，能够加入我们的行列。对对对，那这个课程，博士的课程什么时候开课呢？我们是10月1号开课。哦 ，OK， 10月1号就开课。好，如果大家要打电话询问的话，或者是 text message 的话，就记住这个电话号码6509189968，6509189968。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独家冠名赞助 GMCC 万通贷款 James Jin， 协同资深贷款顾问 Tiffany 王介绍买房贷款市场的变化以及优质贷款项目， GMCC 专业负责让贷款简单，理财顾问 Simon Chu 详解股市危机下如何把握理财机会，做好理财的防守与进攻，把危机变转机。7月9号、10号周六日两晚黄金时段7点半，与您共享娱乐漫谈好时光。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周乐，非常兴奋地宣布，从8月1号开始，我们将搬到 AM1450， 播出时间依然为周一至周五晚间7点至8点，主题围绕与新桥老桥切身相关的各种重要话题，受访者皆为业界的巨擘，希望朋友们追随我们到 AM1450， 同时多多利用在 SBC Media.net 网站首页下方现场直播的按钮，不论您在何地都可以收听到我们的节目。他不只记录着时间，
它传承着每一个美好时刻，来自日内瓦的悠久制表传统，顶尖工艺，每分每秒与您一同见证百达翡丽的不朽传奇，百年传统与时俱进，写下您的永续经典，不只为了拥有，更为了世代传承。湾区华人独家代理 Westview Valley Fair CH Premier Maxwell Cupertino 以超过十年的专业诚信，誉满湾区众多银行最佳利率 Direct Lender In-House Funding。 Maxwell 有高素质的经纪人团队，贷款地产并重，一站式服务。 Maxwell 有经验丰富的 Loan Processor Team 和 Real Estate Coordinator 帮您顺利 Close Deal。 Maxwell 有超强的管理团队，提供系统培训和一对一指导。欢迎加入 Maxwell Cupertino， 请洽 Villa 王408-307-5056 408-307-5056。王龙梅会计师事务所专精各种税务查账、稽核、税务规划、海外资产申报等各类税务等级，20多年专业经验，为民省税。电话408-998-1688或网址 oneaccountancy.com。著名中医专家、北京中医药大学麻仲学博士团队，经加州针灸局及高等教育部核准，现提供针灸与中药博士学位，凡大学3年无需医学背景，可到本校读博士。现有中医硕士，只需要部分课程。咨询电话650-918-9968，650-918-9968，650-918-9968。听众朋友，欢迎回来。麻仲学医学博士您好。您好。好的，我们今天话题，这个话题一打开哦，我作为一个消费者或者是病者，我要去找一个中医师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严肃的问题。有一些人的这个病呢，他自己知道，他在找一个医生之前，他也许听我们的节目，或者是他也许听朋友介绍，那么其实生病自己都已经是蛮困扰的了。那如果人家去看您，如果我是今天这个病人，我就觉得这个麻医生一看起来就是一个医生的样子，就会好好的治病。可是并不是每一个医生都是这样子，你们在你们的课程里面也有培养这方面的课外和还有课内的这些知识。其实我觉得我的导师就是我的博士导师，嗯，他给我的一个包括我的硕士导师，他们两个都是非常德高望重的。那他们就跟我讲，就是其实你作为一个好医生，第一是医德，第二是你的医术。是啊，其实吧，中医真是在这个整个加州也好，美国其实它是良莠不齐的，这个现象是大家事实公认的事实对吧。我为什么办学，回答这个我为什么办学，其实我自己吧，我临床很忙，对吧？嗯，我本来是不想办学，可是我觉得我随着年龄增大，到一定的年龄了，对吧？哎，我想是把这些医术啊，能够传给合适的人，对，传承。这是我就想什么，我就为湾区和美国，我培养一批真正的中医师，就是绝不是江湖骗子。就你出来以后，你从你的行为，从你的举止，还有你的这个医术，就一切都是个医生，这是我的目标。您觉得您这个目标走了多长的路了，还要有哪一些要加强？我觉得这个目标吧，其实是应该说是刚开始，刚开始就是因为我们这个学位也是刚下来的嘛，对吧。那么我自己有一个原则，就他所有入学的人，他不是说哎你给我交钱就来学，我绝对不会这样的。因为我以前也办过硕士的嘛，就是我都是一个一个谈的，就是我要看你这个，我会跟他谈，我说你是不是真心想学，真心想治病，真心想当个好医生，而不是说是你拿这个目的呢，是我怎么去晃钱去。我说你要是哎我拿这个东西去怎么去晃钱，我说千万别到我这儿，因为你就找错队，找入错门了，对不对。我说你到我会非常严格的，你想咱这糊弄是不可能的，不可以糊弄，不可以糊弄的。并且医德 number one，
一定是 number one 对的。因为现在这个疫情泛滥，我都不好意思跟您握手，我现在心里非常冲动，说这个要尊敬的握手，真的是。哎，那如果有一些新的朋友，他现在想要来学习，要来加入千帆大学，那新学期您刚才说了是10月1号开课，对。好，那具体是怎么样安排的这些课程？我们课程呢，基本上是分为几大板块。第一类块吧，就是基本的西医的课程，比如是西医的解剖啦、病理，这是要基本要学习。第二个板块就是针灸方面的内容。第三个，在我们学校来讲，我们还把这个中药啊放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地位。所以这是基本的几大板块。那其他一些小的什么法规了什么这些医德课了这些也都有。最后一个就是要做一个像样的一个博士论文。我没有听到他们要有临床实验的机会。哦，多谢多谢。他们是有实验的机会，他们大概就是读博士这个会有差不多，比如咱们3500个小时，05个小时，对吧？那么他其中啊会有就是1000多个小时是要进临床跟老师的，我就亲自带学生。所以我也不招那么多人。我不会让一大帮人，这个东西教不了嘛，对吧？对，所以我不会搞那么大的班。因为我的目的是培养一批真正的人才。在中医界有您这样子的德高望重、医德又很重视的老师在这把关，我们放心多了。多谢。真的是好。那如果他现在已经是针灸师了，并且他有硕士的学位，那他们可以参加这个课程而变成一个博士吗？对，他可以上这个升级课程。因为这个升级课程是就是你升级，你比如你原来是硕士，在未来美国的中医啊基本也都是博士教育。这个我相信在5年10年以后它完全就会演化成这样，就会演化成这种的。OK， 说是 OK， 明白。那请问师资的力量又是怎么样？到您这儿来上课，要总是要知道有名师指导哈。对。当然就是心里踏实的多，并且将来一毕业出去，告诉人我们是千帆大学毕业的，人家就竖起大拇指，这就了不起了。您会亲自授课吗？对。我是这样的，主课呀，比如是咱们讲从中医的基础，然后大家的中医的诊断，一到中医的方剂，就是配方学，对吧？一直到中药，然后还有这个就是，食疗这些所有这节课程，全是我来讲的。然后我还会亲自带大家临床。好，所以都可以受到您的影响，这个是很重要的。我想很多学生其实他们，包括以前他们入我们学校，他们很多人他们是想真学东西，我跟着马老师真学东西。其实在这个行业，我相信我是有口碑的。太好了，太好了。我又有一个问题啊，中药是很重要的一门啊，在您这儿，那在美国住在北加州，对于中药的取得，您有什么看法？还有哪一些欠缺，如何补足呢？现在一般来讲吧，中药它基本上是从中国大陆过来的嘛，你没有办法在美国有一些养殖。我想未来不知道了，但是在美国现在没有，就基本上从中国大陆过来。从中国大陆过来的吧，我觉得就分成两类。一类吧，我们可以说是比较良心的吧，这些它是真正进口那些非常质量好的。所以有很多人大陆的人到我们门诊一看，又说你这个药跟中国在我们医院用的绝对是一流的，就你用的最好，都一样的，可是同样品质的，同样品质。可有的人吧，他进的就，很便宜，那些看起来乱糟糟的，对吧？所以那这是行家才看得出来，我们是病人，我们看不出来呀。这是一个麻烦，是这个道理。所以有以前不是说个故事，就是我有一次人家请我去到那个地方去做一段门诊，对吧？我做一段，后来我决定不做了，因为我看他那个药吧，都是那种很多药看着都不是那个很好的、很好质量的，这种我觉得好像对不起人，对吧？对呀，你一个是药嘛，你要给人开真正的药，不是说我把这个钱赚到手，然后把这个东西给你糊弄。我觉得有点害人，那种关系不是治人，是吧？我相信我们的听众朋友里面啊，有看过中医的，对于中医也都有自己一些想法哈。真的，如果作为一个病患，如何找到一个真的
为我们着想，来替我们治病，给我们吃的这些中药都是，哎，其实中药买起来并不便宜。是，现在越现在以前中药是便宜，现在就是在大陆人管中药叫贵族药。真的啊，现在的情况加起来，如果能够顺利的进口拿到正经八百的 high quality 的药，就已经是 God bless 了。是是这个道理。有一个人他当我是看着他 拿着国内的一个成药，上面写的是吧，是他给是食疗，可是我一看成分，这个不是食疗，很多是有毒的。然后我这样子啊，我因为我是有西医背景，我就听他的心脏，哎呦，我的心脏是有问题。哦呦，我说你呀、啊，从我这门诊出去，赶紧到那个西医院去检查你的心脏，结果一检查，他的心脏的问题，吃药的影响啊，他吃了毒吃了伪药的影响，他吃了伪药，说伪药，所以我跟他讲，我说你这个赶紧把这个药吧，他问我怎么办，我说你赶紧扔了。他还想着说我是不是把它吃完花钱买的。哎呀，我说你立即回去，从我这个门诊出来，立即给扔掉。我说你不能再吃了，对你身体。所以啊、哦，这一定要。如何问医生，这个其实跟西医这个门槛和中医的门槛，我觉得现在是中医十分需要整顿的时候。对，美国有一个好处，美国它有一句话我就特别，它叫病人有知情权。对，就是个病人他我可以，我必须得知道你给我的诊断是什么，然后你给我的用的药的成分是什么。可是有些我不知道，所有我不敢说所有的中国大陆的中药，但他们的确有些上面写的跟他所里边的内容，他是不一样的、不一致的地方，这不行啊！是这个道理，对。听得让人心着急，真的是。是是。哎呀，哇，要注意的地方实在是太多了。好，那如果说听众朋友有具体问题的话，如何跟您联络？可以，基本上就是我的那个电话，像我们公布的电话，其实我的手机电话了，还可以发短信了，650-918-9968都可以跟我联系。是，好，现在还要问一个问题，您贵校啊，还有贵就是诊所，就是在后整个的这个学校的 structure 的结构，给我们介绍一下。对，咱们基本上现在就是有两个地方，就比较大一点的地方，做教学的，我们主要是在黑伯的这个地方。哦呀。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在中半岛这个门诊，是2007年的到现在一直在开设。那这个地方主要是做一个临床基地。嗯，临床基地在黑伯那个地方是比较大一点，所以作为教学之用。对。嗯嗯，好，所以今天呢，我们有幸哦，在这个机会，像今天是七月嘛，七月距离十月还是有一阵子的时间，并且除了这种博士班，您也有一些按摩班、针灸班或者是食疗班，这个都是在过去有开过课的。那现在是要把它 sum up 综合为一，就变成一个博士班吗？没，我们现在有八个专业。但是呢，博士班这是一个有学位的专业嘛？是。其他那些吧，就是短平快，这些就是你学了以后，马上可以用，做一些工作，做一些就业，对吧？那咱们有这样一些专业，也是有的。反正用这一个公开的电话号码就可以得到所有的资讯了。对，是这样。650-918-9968。650-918-9968，我们在未来的几个礼拜还会请到麻仲学医学博士来替我们讲解其他重要的话题，关于中医，还有关于有志之士想要学习，为了自己将来要有一个好的工作，要做一个人人尊敬的中医的所有要知的事情。很高兴哦，今天可是我发觉很多中医都不愿意讲太多话，包括西医在内，所以病人一定要抱这个心态，我们有知的权利就问。对，是这个道理，也等于是 interview 一样嘛。对，因为治病是一个长时间的事情。对对，是，你看我给病人，我所有的诊断和那个处方包括剂量我都是给病人的，就我就觉得我就按照每个病人有知情权。对，那有的吧，哎，他那个处方不给病人，我觉得这个病人回去吃这个心里敲鼓嘛，对吧？他说我在到底在吃什么都不知道，对吧？是，这个路程还很远，那我们继续支持马医师马博士，谢谢你。谢谢主持人，谢谢大家。好的，谢谢听众朋友。那我们在下个礼拜一同一时间再跟您见面，来谈谈其他的问题。好，听众朋友，现在进段广告，马上回来，接着访问会你。
好消息，矽谷华人电台有同步直播的 podcast 了，再也不用担心家里没有收音机，下班时间跟以往不同，在车上听不到矽谷华人电台的广播了。就在您的手机上登录 svcmedia.net， 每晚7点到8点首页下方点一下 broadcast 的 play 的按钮，就可以听到及时的广播了，音质非常清楚哦。请记住登录 svcmedia.net 首页下方点一下 broadcast 的 play 按钮就成了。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周乐，非常兴奋地宣布，从8月1号开始，我们将搬到 AM1450， 播出时间依然为周一至周五晚间7点至8点，主题围绕与新桥老桥切身相关的各种重要话题，受访者皆为业界的巨擘，希望朋友们追随我们到 AM1450， 同时多多利用在 svcmedia.net 网站首页下方现场直播的按钮，不论您在何地都可以收听到我们的节目。独家冠名赞助 GMCC 万通贷款 James Jin， 协同资深贷款顾问 Tiffany 王介绍买房贷款市场的变化以及优质贷款项目， GMCC 专业负责让贷款简单，理财顾问 Simon Chu 详解股市危机下如何把握理财机会，做好理财的防守与进攻，把危机变转机。7月9号、10号周六日两晚黄金时段7点半与您共享娱乐漫谈好时光。房屋市场太微妙，一会儿多的卖不掉，一会儿生怕抢不到。本公司买屋卖屋级贷款为您量身裁衣，把准时机，买的低卖的高，贷款做得快又好，省钱省心梦里笑。精算词买屋卖屋级贷款，一步到位，买卖称心，贷款开心，真可谓贷款做得好，全凭数学脑。买屋卖屋妙，精算词出奇招。贝敏博士毕业于清华 Duke 吉斯丁格电脑神算，过目望享誉加州。请速电510-353-0855或上网 www.gingerloan.com 查询。亲爱的听众朋友，欢迎您回到矽谷华人电台财经天地，介绍慧敏博士。慧敏你好，好久不见。周乐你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好久不见。是的，我们现在这个整个经济还有全球的事情，我想大家关心自己的贷款，关心自己的房地产的人都已经略有所闻，可是我们今天请到专家就是要了解一下在业界里头真正的情况，尤其是在七月初的这个时候，跟往年比，不管是在房地产在贷款方面，我们先听听慧敏如何看待最近两三个月的市场。你不觉得这个世界太乱糟糟了吗？哦，太乱了。对啊，你看俄乌战争没结束，中国抗疫之路遥遥无期啊，加上个星期出现两件大事嘛，英国首相又辞职，日本前首相又被遇刺，你说这个世界是不是太乱了？嗯哼，乱成现在的美国国内油价高成这样，所以通货膨胀率五月份达到了8.58%，这个月可能并不减少，而且创造了1981年以来最高峰，远远高于历史水平3.25%嘛。现在美国人去超市买买牛肉，肯定要看看价钱了，谁再敢买多，再敢吃不了扔了，都形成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下，股市又疯狂过单，股市实在是不稳，大跌反弹，再跌再涨，然后如此循环，然后其实现在是跌的多，涨的少，原来是涨的多，跌的少，现在真的是心脏受不了。纳斯达克已经从16000点多跌了5000多点了，现在其实就是今年是最难的一年。往年嘛，我们看到华尔街哭我们就笑嘛，今年大家一起哭了嘛。那十年公债回收率主要是也是一路高歌猛进啊，涨得从三月二十二号的2.37%涨到了上周的3.1%，今天稍微降了一点点，但是还是基本上是2018年10月以来的最高水平。现在我们基本上今年一年从1月份开始到现在，除非有 purchase loan， 基本 refinance 已经全部停摆了，没有人在做 refinance 了。好，所以看来这个利息真的是能涨不停。3月16号开启加息模式，然后步伐还越来越快，先涨0.25%。5月4号又涨了0.5%，6月15号刚刚涨了0.75%，市场好像还没什么反应似的。下个月，这个月底吧，那7月27号据说又要加0.75%的可能性极大，你看是不是？嗯，对。可是慧敏，您在这个贷款行业已经做了这么久了，然后经验也非常多，这种让情绪消费者恐慌的这个心情，以前也碰过吧？
啊，对对对，其实我看到这种情况，我并不难过。以前刚刚开始做贷款的几年，前几年啊，一看到利息涨嘛，就简直吓得觉都睡不着觉。现在我不但觉睡得着，吃得香睡得着，而且还有一些心思哎，带点自己喜欢带的东东花、洋洋草，对不对？做做饭，烧饭，学习新菜。哎，对呀、啊，因为现在大家都没有余粮了嘛，所以咱们硅谷也不用着急，因为是这样的，利息涨上去必然会降下来，买房子买到便宜才是王道，因为你的本金是王道，咱本金是必须得还的，那个利息涨降是高了会降，降了低到一定程度一定会反弹的。所以前两年你别看我们加班加点，一天24小时恨不得全用在贷款上面，你贷款多的刚才他都受不了嘛，我们自己也受不了了嘛，对不对？但是那种情况下，当时所有的人都是这种心理。我记得啊，当时我最低的15年曾经做到了1.99%的，真的很高明，做了1.99%的利率，这么好的利率喊人过来再接着做，人说啊不行不行，还下回降到1.5%，可能吗？所以认为所有的时候，人家银行赔钱的事儿怎么做嘛？那不是光赔钱的事儿怎么做？大家认为所有东西都要降的时候一定会涨，所有人认为还要再涨再涨的时候就不要着急，可能然后会降了。所以我觉得现在的利息的高是，我挺喜欢的，挺喜欢现在的这种情况，一下呱给它涨上去，你千万不要给我一点一点的涨，干脆使劲涨上去，再慢慢降下来，这样的话大家都开心嘛。对对，好，那这个利息是环境是这样子， cash out 的还是有人做， purchase 还是有人做。 purchase 的话，如果有刚需的人，的确是，那他们这一群人的呢， first time home buyer 或者是换屋的人，他真的有这个需要。那这个利息对于买自住房的人又有什么样的影响，请说说看应对之道。其实我觉得哈，假如说是买自住房的人，利息涨高了，其实对他们是好事儿，因为房价就相对来说会降低了。因为你想想，我们做一个最简单的一个数学计算嘛，假如说本来我想借100万的贷款啊，原去年前年的时候贷款利息是2.75%十年固定，我们自己 payment 是4082.41元，但是现在利息一下子哗涨到5.5%去了啊，自己 payment 就变成5677.89元了。如果你为了把这个还算到原来同样的 payment 的时候，然后呢，你就要把那个你可能你借的贷款，就是根据你的工资，假如你工资没增加的情况下，你可以借的贷款只有71.9万了。所以呢，你一下子答应他，我减少了28.1%，除非呢你当 payment 增加。当然，这种好事，这种事情虽然是坏事，但是对很多人说来说，也许是好事。本来是这样的，很多人工资很高的，但是有一大把这样的，就是好把两口子、现在贫困线，你要说两口子挣个30万，好多人都看不起你了。贫困线都已经涨到50万、50万去了。但是有很多这样的小年轻的来了个3-5年，当时没有买，那你就急死了，钱哗哗房价又涨上去了。那你要是按照今年3月份，他得伤心死。为什么呢？你看到今年3月份的时候，当时股市还没有明显的大降吧？你看看，我就举一个最简单的一个硅谷比较中心的一个城市库布蒂诺这个地方的房价来说，库布蒂诺房价已经是2.5%了。即使在这样的情况下，你知道加价要加多少吗？我刚才算一下，16.7%。那你要加价16.7%，你说已经250万，我再加个16.7%，等于加到40万才能买到房子，这种心情是多难受。所以你手上拥有50万的收入，又有当配的人叫你加50万，居然你说我可以买，可以买，也买得起，心疼啊，难受啊，对不对？但现在最多加5%，甚至不用加，我就能买到了，便宜了50万。便宜了40万，开心不开心呢？开心开心。所以呢，对那些很多他们 home buyer 手上收入比较高，又有当 payment 等待机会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时候基本上是机会了。为什么呢？因为刚需的房子你不要指望它就是大降下去，你这样从现在再回到18年以前，再回到10年以前不可能。但是呢，你说它会怎么样的？会降到很多很多吗？对，好区的房子也不会太多，但有些地方今天我会重点讲，有一个到某点外面的一点地方，外的一个地方可能会受影响，但这种中心地带差不多就行了，也没涨。因为现在在这种情况下呢，你就买房子的时候，对刚需的人 first time home buyer， 我觉得哈，只要再不抢，而且呢，在明年，当我不能保证明年房价一定涨还是降，但是今年从6月份到现在是7月份了嘛，开始房子有明显放缓的趋势，加价的情况也比较小。有的时候，很多时候买房子就是 emotional， 你知道吗？就是哗，顺着情绪，大家想就跟着抢。其实真正这个房子值不值这个钱，大家也不知道。所以在现在大家不抢的情况下，基本上是可以挑挑拣拣的时候，基本上对湾区人就是机会了。我觉得，那您的观察，职业的观察，professional observation， 您觉得卖方的心理现在已经适应
一个栋房子出来不会有那么多 multiple offer， 并且他们在 list 自己的房子的时候已经没有像过去那么贪心了，会吗？他现在是这样的，他们现在 listing， 我觉得我的建议啊，对 listing agent 来说，不要像今年年初时候那时候来一个什么钓鱼价。本来我觉得这房子能卖250万的，我故意钓个鱼写个200万，哗给抢到260、270去了，觉得比较开心。现在呢，现在因为房子都慢慢多了，大家都以为要衰退，你千万不要列钓鱼价了。这个时候就应该列房子真实的价格，或者呢，就真实的价格比较容易卖出去，哪怕稍微高一点往下降一点都有可能，但千万不要再列钓鱼价了。你钓鱼没钓上来，你这房子就得跑了。啊，可能就是大家都不看了，哎，觉得还就200万嘛，哎，我就不要了。本来你觉得可以卖250万，你故意列钓鱼价，那你就绝对不可以了。对，这个时候一般就在房价比较 slow down 的时候，大家都心理上比较受不了的时候，觉得哎，房价还要往下跌，还往下跌的时候，千万别列钓鱼价。好，这就是一个策略。策略好，这个策略给卖方的，策略给买方的都已经铺得非常非常的真实了。现在呢？在市场上的 inventory 是多平还是少？还有 days on the market 是长一点了吗？day on market 明显长了很多，而且呢，现在 purchase 现在明显是多了很多。day on market 本来就像 Cupertino 这种城市，那么贵的房子，当时 purchase day on market 只要12天，最多15天就跑了，现在起码要28天了。这是第一，第二呢，房子明显的多出来很多，所以一线城市也加多，房价走的当 AR market 的也慢，当然这跟企业有关系。因为往年啊，仔细想一想，倒过来看十五年的历史长河来看，都是每年1月份到5月份房子走的比较快，然后一线城市比较少，6月份以后房子呢，哎，出来也比较多，因为大家都这么想，哎，卖房子是什么原因啊？顶多有两个原因，一个是换学区了啊，还有一个就是退休了，要搬离这个地方了。那你说你买房子是为什么？那也就是为了上学区嘛，这个或搬进来嘛。特别是上学的这一部分人，这一大部分人，哎，你说，哎，我现在孩子上学上的好好的，我凭什么要在6月份之前、5月份之前搬走啊？怎么放假再卖嘛？所以一条街上本来在1月份、5月份的时候，大家都不想卖。过了6月份以后，说，哎呀，反正我要到夏威夷度假，房子交给 agent 吧，给我卖个好房子，好价钱。前几个月人家不是卖得很好吗？我现在也接着卖。所以三家人家都这么想，一条街上出现三个房子，你想想你这个房价还能涨上去吗？对不对？对买方来说，他这个时候已经把学区弄好了，他也懒得再换了，已经跟那个 landlord 也签了1年的合约了，算了，明天再说吧。所以这种死循环就每年还来还去的，所以每年到1月到5月交钱啊，6月份以后就开始卖。那今年呢，就因为加息的影响，对不对？然后呢，那当然白银哈佛减少了很多，当然这种循环又可能比较加剧的比较厉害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对他们 home buyer 来说，或者那些手上一大堆票子，哎，老想去买便宜货的人，这时候可以去，起码可以行动了。好，很好的这个改变，然后也做了良心的建议。OK。其实利息涨高最重要影响人的不只是 refinance 或者 cash out， 而是对真正就是实打实的拿薪水，他有一定的当配，那他想要买一个房子，哎，现在很明显的就觉得自己的 affordability 稍微降低一点了。那在这个时候呢，我记得前几次的节目您曾经提过两次，您认为这个东北角那个 Tri-City 那个地方买房子是不错的，现在有没有其他另外的改变和另外的看法？我是这么想的啊，现在假设买房子的话，对年轻人来说，或者你反正你不知道价钱，假设你收入足够高，那你不用担心。就像我讲第一种人，就是刚才讲第一种人说收入很高，一直收的钱还也有当配，就要出手的。但那些人，那现在绝对是好机会，你买贵房子，买便宜房子，你都房价现在肯定没有前几个月高了，这是肯定的，你还挑挑点点，机会多了，对吧？对，有一些人，比如说，哎，我就这么点钱，我就这么点当payment。那我就要买房子怎么办？在这种情况下呢，我觉得啊，如果你说你不买呢，也许会又涨上去了，你又后悔，永远买不起了。但这个时候呢，你就要量体裁衣，根据自己的计算算一下。我自己觉得啊，对刚刚毕业的小年轻来说，或者还没孩子来说呢，哪怕买房子，我觉得自住房早买，能负担得起，但你可以负担起范围之内呀、赚一个买一个。我觉得现在 condo 其实并不亏，为什么呢？就是说现在买 condo 基本上相当于4年前、5年前的价格。对，你算一下嘛，我查了一下过去5年的数据啊，就2018年基本上就是那时候房地产的一个 peak， 然后呢，
这四年五年下来，到今年的二月十三，今年的三月份，就今年的 peak 啊，你看啊，这个硅谷的房价，我们看一下这个现在，卡尔康，它从当时的那个 condo 的 peak， 当时2018年的 peak 82万，到今年三月份82.8万，它涨了多少？这是四年下来，它涨了100%，涨到8000块钱。经过3倍号比较涨了多少吗？从1.45涨到1.916，涨了32.2%啊，就这下来，就是这四年下来。然后过去五年呢，我们再看一下2018年的 peak， 2018年的时候，当时 condo 在阿拉米达康体当时的平均价格是65.5万啊，今年的 peak 67.9万，涨了3.7%，就涨了3.7%。经过3倍号从100.01%涨到1.607%。涨了39.4%，中国三倍号是涨了这么多。然后你再看一看 Contra Costa 就更离谱，怎么离谱法呢？它比如说啊，它是2018年的 peak 那时候的 condo 才47.1万，涨了今年的三月份涨了到51.2万，涨的才 condo 才涨了8.8%，当然比这前两个城市涨多一点，但中国三倍号是太离谱了，从69.5万涨到了今年三月份的平均价格95.5万，涨了36.7%，这还不算是最吓人。这个三股 control cost 很大了，有很多 city。最好玩的那个 city 叫 San Ramon，San Ramon 这个 city 大家都知道，房价比较新，地稍微大一点。同样的房子，比如说当时200万在南湾啥都买不着啊，就你跑到200万在海那边就买个豪宅了。我记得当时我公司我一个客户，当时买了一个 acre 的地。然后有差不多有5000尺的房子，当时他2.5个利润，在2018年三月份的时候，在硅谷空气呢也去买一手破破烂烂的，顶多8000尺的地啊。然后呢，那房子最多2200尺撑死啊，这个旧房子。但是他当时因为这个人呢，他经常在家里上班，又是个老大领导啊，等于是有开车啊，就是来的机会比较少，不怎么用很，他就不懂容易，天天要那个怎么开车过来嘛，所以他就一。星期才买2-3次，所以他就在啊，他们就当地就换了一个房子。当时2.5买进去还在难受的，说会不会站岗，会不会站岗？你看看今年至少值4.5个月亮吧。今年最离谱的就三人旺这个城市，你知道从2018年的 peak 当时平均价格1.275，今年涨到了今年的三月份是2.125啊，整整涨了66.7%。哎呀呀，不得了！condo 才涨了0.7%哦，从76.5万涨到77万，涨了0.7%，所以。通过这个数据你怎么算呢？一般人会说哇，我再去买中国 family， 那我就要倒着行。我现在在那边买中国 family 太亏了，湾区的每一个角落买中国 family 都有点亏，但是你是真正又想上场又想买房的人怎么办？买 condo 吧，能负担得起先买一个，我觉得不会亏太多，起码就是，而且现在 condo 还可以砍价，可能比4年前的价格还便宜。对，你为什么不买呢？所以我觉得我买房子的时候啊，我在疫情前我天天建议大家去买三股啊，只要我老客人问到我啊，我在哪买房子，我就大笔一挥，我说你看看那边，然后一看到那边就不回来了，就愿意去买了。但是随着疫情的结束，世界又慢慢恢复正常，交通越来越堵，我们必须改变投资策略了。你说再说三股的 single family house 涨了这么多，你再无脑加价买三股绝对不是一个好策略。所以劝大家，如果你现在无脑加价买三股的房子，要特别是又不管是买single family是买自住房还是投资房，我估计都要站岗好几年了。好的，我们今天访问的嘉宾是金算子惠敏博士。我们现在进段中场的广告的时间，回来以后继续讨论房地产为主，也包括贷款方面的种种的重要的话题。好，听众朋友不要走开，马上回来。硅谷销售冠军德利洋地产，请勤奉上26301 Silent Hills Lane Los Altos Hills 五星度假胜地，5房6.5浴，7709平方尺，占地3.14英亩，要价1498.8万，97 Ridgeview Drive Asseton 欧式宏伟庄园，6房7.5浴，9107平方尺，占地2.16英亩，要价1198.8万。详情请致电德利洋6507855822 6507855822。好不容易找到心仪的房子，房屋贷款可是关键，申请方便，利率优惠，快速成交，哪里有 ？This is Good Game. How can I help you? 重新贷款或者买房贷款，当然找 Good Game。
独家冠名赞助 GMCC 万通贷款 James 进，协同资深贷款顾问 Tiffany 王介绍买房贷款市场的变化以及优质贷款项目。GMCC 专业负责让贷款简单。理财顾问 Simon Chu 详解股市危机下如何把握理财机会，做好理财的防守与进攻，把危机变转机。7月9号、10号周六日两晚，黄金时段7点半，与您共享娱乐漫谈好时光。Maxreal 帮您早日搬进温馨的家，让您卖房经历轻松愉快，为您提供全面的高质量地产服务，团队作业快速到位。Yes，Maxreal。好消息，矽谷华人电台有同步直播的 podcast 啦，再也不用担心家里没有收音机，下班时间跟以往不同，在车上听不到矽谷华人电台的广播了。就在您的手机上登录 sbcmedia.net， 每晚7点到8点首页下方点一下 broadcast 的 play 的按钮，就可以听到及时的广播啦，音质非常清楚哦。请记住，登录 sbcmedia.net 首页下方点一下 broadcast的 play 按钮就成啦。GMCC 万通贷款住宅贷款业务新扩展至德州、佛罗里达、亚利桑那、全美22个州，总部位于湾区的华人 Dirty Lender， 10万到500万的大小额贷款直接审核放款。欢迎致电 GMCC 专业贷款顾问获得免费咨询，1-866-GMCC-WAY， 网站 gmccloan.com， 电邮 info@gmccloan.com。欢迎有经验的贷款顾问加盟。房屋市场太微妙，一会儿多的卖不掉，一会儿生怕抢不到。本公司买屋卖屋级贷款为您量身裁衣，把准时机，买的低卖的高，贷款做得快又好，省钱省心梦里笑。精算子买屋卖屋级贷款一步到位，买卖称心，贷款开心，真可谓贷款做得好，全凭数学脑。买屋卖屋妙，精算子出奇招。为你博士毕业于清华 Duke 及 Stanford， 电脑神算过目望，享誉加州，请速电510-353-0855或上网 www.gingerloan.com 查询。听众朋友，欢迎回来。慧敏，刚才您说现在买家买到合理的价钱的房子才是王道，请继续发挥。哎，我就发挥一下啊。你这样想，我们现在十年公债回收率已经涨到3%左右了。是。贷款利息的影响怎么样呢？现在三十年固定的贷款利息啊，不管是 conforming 也好 ，super conforming 也好，还是这样的一个范围，基本上在5.5%到5.75%之间。甚至如果你再上涨的话，可能会涨到6.5%啦。哦。是当年2006年、2007年的时候看见过的啊。当然，我就可以做这么一个预测。一般如果你真的贷款利息涨到6.5%、7.0%的时候，我估计就该降了。所以我坚信啊，最多再坚守一年，大概明年后年这个贷款利息又该往下降了。哦，所以在这个时候呢，我觉得不用担心，这个基本上给你将近一年的缓冲期。但是这个一年的缓冲期里，真正的缓冲期应该是每年的6月份到12月份，就是买房子能买到好价钱的。你不能保证明年，假如说明年真的房价要是就是贷款利息往下降的话，那你想想，如果真的降的话，那明年年初的时候那个价格可能就会有点小涨，因为供和求的平衡关系嘛，买的人多，卖房子人少嘛，所以一般每年的机会就是6月份到12月份。今年的6月份到12月份，因为现在大家利息都在往上，哗哗哗往上涨，所以心情不好，所以一些人呢就开始，哎呀，卖家就心紧张了，对不对？就这时候你的机会可能更多，买房的机会就来了。哎，等到明年，万一那时候从明年下半年开始房价要利息要降的话呢，那时候什么情况呢？哎，那可能房价就开始往上涨。所以我觉得今年其实真的现在还是个蛮好的一个机会的。但是呢，这个利息啊，你也要相信，每当利息低到一定点的程度，它一定会反弹。所以呢，你就记住，贷款美国经济其实就有一个周期，利息降多了一定会涨，反之呢，涨多了一定会降，所以千万不要担心。那利息买房人呢，不应该用利息的高低来决定买不买房子。当然了，外州咱不谈，外州我就记住一个规矩，只要外州的人天天跑来催我们这个外州的房子多么好了，因为这个我们上过大当嘛，17、18年前的教训，2005年的教训我到现在还记得嘛，对不对？只要是外州人跑我们这来湾区来，不停的来卖这边的房子，卖这个佛罗里达的房子，卖德州的房子，跑去卖阿肯色州的房子，告诉你，基本上就是美国房地产的最高点就开始往下降了。是。但我们湾区人怎么从来跑到别的地方去？哎呀，买我们湾区的房子，我们地产还不够。对对对，所以就是这个规矩。我们不必到外州去宣传，人家就自动，哎，自动来都抢不到。
对，他们就看我们湾区人多钱傻嘛，对不对？所以在这种情况，咱们不能当人多钱傻的人。咱们现在学了一点经验，我们是以老过来人，这个干过傻事的人的经验来教育，跟大家分享和血泪教训。所以摇摆这个人呢，喊你喊的时候，哎，我就记得当时最搞笑的是，就是大概是2018年了，基本上是2018年的时候。在疫情前的房价的一个 peak 那个时候，一个小朋友哎要去在微信群里啊，他刚去问佛罗里达的房子哎贷款利息怎么怎么样，我马上跟他说你不能买，为什么？我说你要真买，我把我房子送给你吧，还没出水呢，你按照这个价格。哇，那孩子说真是感谢我，因为我碰到我会当年买过这种房子的人，他会给他的教训。是。所以我去年每当客人要再跑去买的时候，我就天天压制他们，我说你不要买啊，不要买啊，苦口婆心说到现在。如果被我压制过的人，没买到的人，我现在真的觉得我好对得起你们哦，不然的话你得站岗十几年了。所以买房子真的是买到湾区的房子，碰到好价钱的时候买到它是王道。如果我们的湾区的房价都降了的话，外面的房子降的比例就更高。对，对了，我们一旦涨，我们涨一定是最快的。所以呢，你看看当年2015年买的房子，过了将近17、18年才刚刚回到水面上，但是湾区的房价同样便宜的房子可能涨了将近3倍啊。嗯嗯嗯，对不对？嗯，好，当然今年还有点消息要更新一下，贷款市场的消息也算一点好消息吧。就是从方面论面它又提高了嘛，今年大家都不提了，因为大家哎呀都觉得不要雷反弹的时候都也都不想了。但是对科学资本来说还是有点好事儿的。因为Conforming和 Super Conforming 它的 DTI 的算法呀可以高达50%，你 Buying Power 还是增加了一点。所以呢 Conforming Loan 现在已经到64.7万了，两个 Unit 的话可以到82.8万，然后三个 Unit 的可以到100万了，四个 Unit 可以到1.244了。当然 Super Conforming 的Limit 已经到97万了，然后呢，两个 unit 提到1.24了，三个 unit 提到1.5了，四个 unit 提到1.867了。为什么我要把这个 conforming loan limit 专门讲了？因为有很多 super jumbo loan， 如果两个 unit、三个 unit、四个 unit 的很多 super jumbo loan lender 不借给你钱，你知道吗？所以一旦这个 limit 提高了的话呢，就是 super conforming 呢，哎，你要去买 multi unit 的话，你的选择一定会多很多了。嗯，好，太好了。那现在关于就是5年、7年的，还是比 fix 的 program 要好吗？应该怎么样选 program？ 哎，是这样子的，5年、7年呢，是我一般这样想，我不太建议选5年，5年跟7年的利息没什么差别。但是呢，这个7年你真正去做的时候，你做 conforming 有第一，比如说刚才我讲的 conforming loan limit 最高的single family house 可以到97万了。conforming 到64.7万了。对于 conforming 的 loan 来说呢，你真正去选7年和30年没什么太大区别，虽然有一点小小的区别吧，但是就 purchase loan 来说，你说哎呀，像阿拉米达康体啊，或者是什么 cash cost county closing cost 那么高的情况下，你想让你的 lender 给你 cover 所有的 closing cost 和利息提高那一点点，反正我们知道将来利息会降的嘛，对不对？但是你自己出掉的 closing cost 一出掉就没了，对不对？那你当然希望利息稍微高一点呢，它能降一点，我能把这个 closing cost 出掉。但是这些呢 purchase 总来说呢，对 conforming 和 super conforming 我不太建议你去做 arm。 为什么？因为不吃好多 lender 根本就不给你钱，他不会办理那个贷款，他的 conforming和ARM 的贷款和 FIX 的贷款，它差到基本上，你就说哪怕利息提高到了30年，你得到的回就是你得到 rebate 是不能 cover closing， 所以不值得。但是呢，对 super jumbo loan 来说就值得很多，会差很远。比如说这个 purchase loan 来说，你要是跑去买一个，你要是做30年固定的话，哎，你可能利息要到5.5了。但是呢，你要做一个 special 的7年的利息才4.5，而且还有个很好的贷款计划，就是7年 interest only。所以很多人会问我 interest only 是怎么回事 ？interest only 是说，比如说不是说你只还利息哦，你愿意还利息，你就 minimum payment 你可以只还利息，当然你愿意多付你就多付吧，你下个月 payment 马上就降低了。但这个的好处就是，你下次再买别的房子的时候，起码看到你这个哎 payment 这么低的话，你 buying power 可以增加。但是 interest only 有一个要求是，他对这个lender 的要求是不能超过4个 mortgage， 而且他的 DTI 的算法啊是非常非常的严苛，他的那个 ratio 啊是按照比如说20年的 term， 然后这个利息算下来，所以你的收入很高才 qualify 这个 program。但是你不会 qualify 这个 program 的话，利息还是很不错的。
primary rental 只要4.5 rental 也就差不多4.625左右，你跟30年5.5比下来一下少了1%，当然很开心了。好，今天访问的嘉宾是金算子惠敏博士，关于房地产还有贷款都可以请教他，电话号码510-353-0855，510-353-0855，微信的 ID 号码是敏惠 Ginger MINHUI Ginger， 大家一定会拼了。好，今天非常感谢您，谢谢，祝您晚安，我们下个月再谈，拜拜。好，拜拜。听众朋友，祝您晚安，明晚7点见。以上言论纯属嘉宾之意见，不代表矽谷华人电台财经天地及主持人的立场。